诗篇第五篇一节，耶和华，求你阿耳听我的话，顾念我的心思，我的王，我的神啊，求你阿乐听我求救的声，因为我向你祈祷。耶和华，早起时你会听我的声，早起时我要对你摆列我的心意，煞要瞭望。四节，因为你不是欢喜罪恶的神，歹人未当甲你同徛起，骄傲的人未当徛伫你的面前。既然做歹的人，拢是你所怨恨的。六节，讲白贼的，你要灭绝；爱杀人甲鬼才，拢是耶和华所厌恶。论到我，我要凭你丰盛的慈爱，入你徛起的所在，我要存敬畏你的心，用你的圣殿来敬拜。八节，耶和华，求你因为我的敌人，凭你的公义，带我，让你的路在我的面前正直。因为因的嘴无老实，因的心恶毒满满，因的拿喉是开开的梦，因用计甜蜜人。十节，神啊，求你定因的罪，愿因对家己的计谋跌倒，愿你伫因真罪的过犯中将因赶出，因为因背叛你。既然我靠你的，愿因欢喜，时常欢喜来出声，因为你保护因。各管遐爱你的名的人，拢靠你来欢喜，因为你要祝福予伊的人。耶和华，你要用银灰亲像金牌，四面为衣。